现在说很多人都囤药，不知道现在抗原能不能买到？很多人都来买普通的啊，抗原药来预防性的囤一囤，据说是不好买。我这个需要扫码才能进去，我先扫个码。你好，我扫码了。买什么？请问比较常用的感冒药、抗原啊这些的什么的都有，抗原。这就是抗原检测剂是吧？这多少钱呀？80块钱，那20人份80块，40块，4块钱一份。不过一般家庭80块钱还是有一点。这没有什么限购什么是吗？没有限购的。没有，就听说这玩意儿不好买，然后想先了解一下情况。是不好买，如果我们现在来后没有多久，但是如果明天的话，可能也没有了。是吗？这个就只有这么多是吗？就是这是一盒卖的，不是一盒卖的。对，就没有其他种类或者什么没之有类的。其他种类的，哦，好，谢谢。好，抗病毒口服液39一盒，金银花颗粒31元盒，哎呀，都不便宜。这个金银花是18袋。我们还你吗？这个抗病毒颗粒啊，不是抗病毒口服液，抗病毒口服液是10毫升，18每18支。好吧，板蓝根19.9，20包，26元24包。